哀王孙，杜甫。长安城头头白屋，夜飞檐秋门上呼。又向人家着大屋，屋底达官走壁湖。金鞭断折九马死，骨肉不带同池躯。腰下宝诀青山湖，可怜王孙弃路隅。问之不肯道姓名，但道困苦岂为奴。已经百日窜荆棘，身上无有顽疾夫。高帝子孙进龙准，龙种自与常人殊。豺狼在邑龙在野，王孙善报千金躯。不敢长与临交渠，且为王孙立思绪。昨夜东风吹血星，东来骆驼满旧都。朔方健儿好身手，西河踊跃今何余。且闻天子已传位，圣德北服难单于。花门离面请雪耻，慎勿出口他人居。哀哉王孙慎勿恕，武陵家气无时无。